这不是楚秀明的营帐吗？我居然在这睡着了。昨天不好意思啊，我喝多了。醒酒汤，快喝吧，暖暖胃。哎，那这样不是大家都知道我喝多了，还知道你包庇我违反军中纪律啊？放心吧，这是本将军亲自为你熬制的，没人发现。你喝吧，我走了。你去哪儿啊？今日士兵要去田地耕作，你在营帐好好休息吧。